破苍龙是使用神秘技术打造的装备类武器，左键攻击时一定范围内将附带扇形范围杀伤，左键持续射击还将为能量光球充能，当范围内有敌人靠近，能量光球将自动锁敌最近的敌人并击飞，玩家也可选择右键主动释放光球攻击远处的敌人。当携带该武器超过一定时间并命中敌人达指定次数，玩家受到致命攻击将触发强力防护效果，不仅短时间内可免疫敌人造成伤害，还会对周围敌方目标造成范围伤害后击退并强制减速，帮助玩家扭转不利局面。当携带该武器时，右下角能量槽将持续充能，能量槽达激活标准后，同时点击左键和右键将瞬间对周围所有僵尸造成伤害并击退，并向准心方向发射含有强大杀伤效果的毁灭射线，此后能量槽将不断衰减，在此期间左键攻击方式将变更为毁灭射线攻击，对命中的所有僵尸进行减速并向弹道中心位置牵引，造成巨额伤害。能量槽耗尽后，左键攻击将恢复为基础射击模式，而击败或助攻击败敌方目标还可以为毁灭射线补充能量，延长生效时间。不知道这把拥有多重机制和超强爆发能力的传奇级毒武器，各位战友打算如何在实践中充分利用它呢？2024全新特点武器暗火 M134， 使用300发 7.62 毫米装弹的强大机枪，缠绕着众多一同在战场上出生入死的战友们曾经的羁绊，羁绊目标时还会引动这份羁绊召唤暗火卫队自动攻击最近的敌人，暗火卫队将在对敌人进行狂暴射击后消失，如再次击败新的敌人，暗火卫队还将再次触发。右键还可主动召唤肩扛火箭的暗火卫队进行范围打击，充分利用暗火卫队的召唤机制，就可以在面对多个敌人围攻时频繁地触发暗火卫队，对敌人们造成快速收割。这把拥有特殊机制的特点机枪你们喜欢吗？